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听到税频道。大家有没有遇过这种手残瞬间？本来只是想删掉一堆垃圾广告简讯，结果一不小心把重要客户的联络讯息、重要的银行验证码全都误删了。那一刻真的会觉得脑袋一片空白，心跳漏一拍，对不对？别慌，今天这支影片我要来当大家的数位救星。我不只要分享官方的基本自救法，还要实测一个连没备份都能把简讯挖回来的最佳工具，手把手带你完成 iPhone 简讯删除复原。如果你现在正为了消失的简讯急得跳脚，这集绝对是你的救命药，我们赶快开始。方法一，无需备份 iPhone 简讯删除复原专家一键找回。如果你的简讯已经删除一段时间，或是你根本没有备份的习惯，那你就可以用 TinoShare AutoData 这款工具，可以扫描 iPhone 内部，只要资料还没被新数据覆盖，它就有机会帮你找回来。下载打开后，用 USB 线连接手机到电脑，点击立即开始，这边勾选需要扫描的资料，比如勾选简讯，然后点击扫描。扫描完成后，这边你就可以直接在电脑上免费预览那些被删除的简讯了。确认是你需要的之后，再点击右下角的恢复就可以了。方法二，透过最近删除将 iPhone 简讯不见救回。如果你是刚删除不久，请先检查系统内建的最近删除功能，打开讯息 App， 点右上角的筛选按钮，选择最近删除，选取你要复原的对话，然后点一下复原即可。但这个资料夹只会帮你保留30到40天，超过时间就会永久消失哦。方法三，透过 iTunes 将苹果简讯删除复原。如果你平常有习惯把手机连到电脑备份，那就可以用 iTunes 备份还原 iPhone 简讯。先把 iPhone 连到电脑，然后打开 iTunes， 点左上角的 iPhone 图标，接下来在右侧点击恢复备份，等待完成就可以了。但这个方法会覆盖掉你手机现有的所有资料，让手机回到备份当时的状态。方法四，透过 iCloud 将 iPhone 删除简讯救回。如果你开启了 iCloud 自动备份，也可以透过云端救回。但如果你的 iCloud 有开启讯息同步功能，那删除的动作会同步到云端。这种情况下，备份档可能就不会包含已删除的简讯了，而且这需要重置整台手机。如果你确定被删除的简讯有被 iCloud 备份起来，且没有同步删除的话，可以在设定这边点击一般、移转或重置 iPhone， 清除所有内容和设定。重置之后，在初始设定界面选择从 iCloud 备份回复，登入 Apple ID， 并选择对应的备份档，等待下载完成即可。方法五，联络电信公司复原 iPhone 简讯。这通常是最后的手段。电信业者为了法律或账单需求，有时会保留简讯记录。只要登入官网，查找电信客服的联络方式，并且打电话询问是否能提供历史记录。但大多数业者基于隐私权政策，通常只会提供日期、时间或是号码等等的原数据，不一定会提供具体的简讯内容。方法六，重启 iPhone 和 iMessage 救回讯息。有时候简讯其实没有消失，只是系统出 bug 显示不出来，这在 iOS 更新后很常见。你可以先重启 iPhone， 关机后等待30秒才重新开机，并且打开设定，在 App 这边找到讯息，先把 iMessage 关掉，再重新开启，这会重新建立装置与伺服器的连接。这时候消失的对话框可能就会重新出现了。以上是删除了 iPhone 简讯后能够快速完成复原的全部教学。如果说实话，简讯这种资料一旦误删，真的很难单靠手机自己找回来。如果你试过各种方法还是找不到，那我强烈建议试试看 TinoShare AutoData。它最厉害的地方在于不需要恢复整台手机，可以单独针对简讯进行深度扫描，直接帮你搞定 iPhone 简讯删除复原的难题。点击说明栏的网址就可以来到 TinoShare AutoData 的官网，进行免费下载体验，免费预览软体能帮你找回的资料，再决定要不要恢复。确定需要救援，再复制说明栏中的8折优惠码进行购买，不要错过啦！感谢收看本影片，若对你有帮助，欢迎按赞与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未来我们将持续分享更多资料救援相关的内容，如有任何疑问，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提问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一集再见，大家拜拜。